这几天喉咙开始干干痒痒的，今天就来煲罗汉果甘草茶。材料很简单，就只有罗汉果和甘草而已，煲起来也不难。首先将罗汉果和甘草洗干净，然后将罗汉果敲碎，掰成小片。甘草我会将它扭一扭，这样比较容易出味。然后把甘草和罗汉果放入砂锅，再倒入1.5立的清水，中火滚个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虽然很简单，但是对喉咙干痒、咳嗽特别有效，所以特别推荐给你们试一试。喜欢我的视频的可以关注我。